哈哈哈！来，大家好，我今天要教你们怎样吃香蕉。第一，香蕉要拿来称，你要抓它的 balance point，这样。假如香蕉你抓不来这样，那条香蕉代表讲是有毒，知道吗？第一，第二，你要抓它的头，转3次，1、2、3，转回来也3次，看到吗？然后后面这边呢，你要好像拿一把枪这样，你这样，嘟嘟，砰砰，砰砰砰，也是3次，左，砰砰砰，右也是3次，砰砰砰，好了。现在开始，我教你们怎样吃香蕉。不要客气啊，就是这样。来，吃香蕉舌头要长，最重要。舌头长呢，不错，我要吃了，你要吃吗？那请你吃，那吃我的香蕉，看得到吗？那吃香蕉，那慢慢，好吧，今天就是到这边。哎呦，太好吃，流出来，赶紧拿。今天就是到这里，下次我再分享给你们。我再找一种水果，可能是黄梨，可能是西瓜，我也不懂。到现在就是到这边了哈，下次见面，拜拜 ，peace。